挑战单手赏红玉。大家好，我是一年三百六十五天都接着更新的前传老魔仙游戏展玩家。S3 赛季更新至今已经有些时间了，要问在当前职业中谁的实力最强，那么我吹一爆裁决者。你有病。对于如何证明我的观点，这里我可以给大家举个例子。我能用它为单手上红玉，屏幕前小伙伴们，你们信不信？不可能！不可能！不可能！是时候表演真正的技术了。小伙伴们，就问你牛不牛，请把牛逼打在公屏上吧。那我们今天就先到这里吧，咱们下期再见。